感冒我们可以分成3种类型啊，所以如果你可以了解感冒，然后知道要怎么样去对应它啊，然后基本体质调好哦，我们就可以尽量做到让身体根本不会感冒啊。第一种是风寒型的感冒，你的身体受凉了啊，通常是因为我们身体流汗，然后吹到风啊，受到风寒，或者是什么天气突然间变很冷，我衣服穿得很少，我着凉了引起的这种风寒型的感冒。那它的症状呢，通常是什么？打喷嚏、流鼻水，哦，会先从这个情况开始。那一旦你开始流鼻水，你就很容易进入什么昏昏沉沉的这种昏沉的状况。然后有一些人呢，后面有可能会咳嗽，但是也有一些人他是不咳嗽的。那这种是属于风寒型的感冒。风寒型的感冒其实它非常容易应付啦。那在小朋友其实很容易发生是什么？因为他们不会自己知道冷了要加衣服，或者是比方说他运动了，运动完大量流汗吹到风，那所以很容易小朋友就会出现这种风寒型的感冒。那有一些人会说，老师，我们家的小朋友他 always 有这种状况，老是在擦鼻涕啊，就是流鼻水啊，我都已经分不清楚他到底是鼻子过敏还是感冒。那碰到这种情况很简单，对应的方法都一样。鼻子过敏你也是一样，可以让他把姜丝当水喝。但是呢，如果是风寒型的感冒，你处理得当的话，一般来讲1-2天就 OK 了。那鼻子过敏的人呢，就是你从基础体质要让他忌口寒性的食物、冰品、生食以外，特别注意，不能吃葱，还有柑橘类的东西，像橘子、柳丁、香吉士、柠檬、荆棘、葡萄柚、柚子都不能吃。另外还有什么？四季豆也不能吃。